吉隆坡吃饭到底贵不贵？跟北京对比，性价比背后的逻辑是什么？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小强下南洋。我最近呢一直在整理我的一些这个外出就餐的照片，跟这个 Google Map 上里边的评论。为什么呢？我还是想整理一下这个拍摄思路。马上可能要拍将近10支影片吧，都是有关这个吉隆坡美食的，怎么吃饭呀，或者说这个我自己的这种就餐的体验，就跟我写 Google Map 的评论一样，我不会说去一次这个餐厅就写，因为这个都是很有失偏颇的。不能正常的表达，不能全面的表达对这个餐厅的评论。希望我能去4次5次，对它主要的一些菜都吃过之后，才会给出这个我自己的认为相对客观一点的这个评论。所以拍这个视频呢，我也是这系列视频也是希望它有一个整体的思路，能够让这个自己有一定沉淀的去做。当然，美食它背后是文化，那能不能就是说在这里边请到一些当地的华人，或者说比如说潮州菜，你请到了一个潮州人来去给你做一些这个点评，或者说引导我来这个品鉴这个美食呢？这也是在我在策划当中的。那么今天呢，我聊什么？因为这些东西还在策划当中跟拍摄当中，还没有到剪辑的这步。今天我主要就是聊一个，在吉隆坡吃饭到底贵不贵？聊到这个在吉隆坡吃饭到底贵不贵，跟你自己的这个家乡比，像我跟北京比，你可能其他的朋友有自己不同的地方去比的话，这个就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。它的那个维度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我们就是假如说啊，举例讲，说有的朋友呢就说，我这个比较中意这个小贩中心，觉得小贩中心里边的很多美食都很不错，又便宜，对吧？你甭管是什么猪肉粉啦，什么这个拉萨啦、鸡饭啦等等，你就会说，那你这个量小啊。又齁甜。什么叫量小呢？就是它指的是说你这碗面里面的碳水量，比如说果条啦，这个面啦，量少，它不够吃。有的朋友就说了，那我去特别喜欢这个 shopping mall 里的连锁餐厅，是吧？又干净，然后呢卫生，看起来就是吃的味道又不错，性价比也不错，但是你吃一碗面要18、9块，大概对吧？18、9令吉，那也就是30块人民币。他有人就蹦出来说了，那这个在北京或者在什么地方吃一碗面就20人民币。还有朋友就说了，说我在这个超市促销的时候花10令吉买了3个这个大个的这个红心火龙果。水果又新鲜又好吃，那有的朋友说，这个不成，这在北京啊，我妈去早市上能买1块钱或者2块钱一个的火龙果，2块人民币。什么叫早市啊？早市就相当于咱这儿这种夜市的这种，但是都搬到早晨了。那还有人说，朋友说了，我这个喜欢KL 的高级餐厅，粤菜餐厅啊，是吧？日料啊什么的，品质又好，然后其实价格又合理。那可能有朋友蹦出来了，这粤菜不行，这粤菜你要是去广州，去一个街边的小店，做的又 local 又地道，然后价格又实惠。其实我到现在这个年龄啊，就是不喜欢抬杠了，你知道吧？怎么说呢？你比较这个吃饭贵与不贵，我们首先得把 KL 跟比如说是北京放在同一个标准之下去讨论。
所以我们说，当然我今天也会聊聊这个从性价比上来说，我认为北京完全不能跟吉隆坡比。那它背后的逻辑是什么？那大家可以往后看啊。首先我讲呢，在北京啊，我们讲北京人外食叫下馆子，对吧？那它大概是有这么3种人群外食。第一呢，其实就是一种一家人外出就餐。这个呢，咱们讲在北京啊，由于现在房价的问题、孩子教育的问题，其实很多家庭啊，它是捆绑式的，它不是小家庭，它可能就是这个爷爷奶奶或者姥姥姥爷跟孩子一起住，跟这个夫妻孩子一起住，所以呢，这个平时呢可能都是老人做饭，到周末了呢，也让老人歇一歇，是吧？就做饭刷碗其实也很烦的，所以就是一家人出去就餐，这是一个主流。所以你在北京的时候，你在周末去看一些商场里边的餐厅啊，就是人满为患，大部分是这样的人。但这样的话呢，他对餐厅就有他自己要求。为什么？你看，你这个老人他可能牙口不好，孩子呢他有可能是这种味蕾特别单一，大家能理解吧？你问孩子说喜欢吃什么，那可能他说我就喜欢吃麦当劳、肯德基的炸鸡汉堡，因为他的味蕾没有发展的特别完整，所以他对这种味道呢记忆他觉得比较单一。那么咱们就讲，那你就得选一个类似融合菜，就这个菜啊，可能也有辣的，也有汤汤水水，也有好咬的，也有孩子爱吃的，对吧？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想这个餐厅的厨师他不可能对于某一类菜是非常懂行的，他是什么都会做而已。包括这个餐厅的运营呢，重点都放在哪儿了？放在跟这个人就是去做促销，我6人餐呀，8人餐呀，是吧？我是什么样的团购价格？你划算不划算？然后呢，你这孩子过来，我是不是有个小礼物送？他心思在这儿，不在做饭上。二一种呢，其实就是应酬的人。你很多朋友其实在中国，在北京吃饭呀，他不是真吃饭，他主要是为谈事儿，是为了跟一些朋友一起这个沟通一下，聊聊生意，聊聊其他的一系列事儿。所以这饭真正味道怎么样，他们也不关心，但他们关心是什么？这地有没排场啊？这地服务怎么样啊？这地就餐环境高级不高级啊？所以这类餐厅的做法也是注意力全放在服务跟他这种就餐环境上，而没有用心放在这个食物本身上。第3种人呢，可能才是跟刘老师这种一样，比较就是喜欢这个体味这种美食本身，注重这个食材的这个新鲜程度，注重这种味道，就是说或者说是烹饪技巧。我们要求的这服务呢，是服务 OK 而不过度服务。同时呢，你这个服务能够保证在这种菜品的温度上，怎么讲？或者说是这种餐具的温度上，你比如说你喝的是热水热茶，那你这个能不能这个杯子是有温度的？你喝的是冰的饮料，你能不能这个杯子是冰镇的？这个是在日本或者什么，这是很讲究的。但是在国内可能不多吧。那么以我2年多在这个吉隆坡的生活经验，我是觉得呀，这个吉隆坡大雪龙区是美食天堂。为什么呢？我就举几个例子来说。第一，我们还是说茶室。那么茶室汇聚了当地的各类美食，对吧？每摊每档都有自己独家的秘方，就是如果他做得很好的话啊，我爱吃的猪肉粉儿，这个咖喱面，鸡饭，
云吞面，拉萨，你再加上一杯这个 local 的这种咖啡，是吧？是Coffee 可颂还是 Coffee O、Coffee C 是吧？这都 OK， 也就是12.3吉，20块人民币，其实是不贵的。那么当然，这个我跟本地很多朋友聊天说，就这2年，实际这个价格也是飞涨了。因为我回忆起来，像可能，COVID 之前啊，17年、18年那会儿，可能这个猪肉粉可能没准就5块，现在就是9块了，是吧？涨得挺多的。但我们回应说，你在北京能不能花20块人民币吃上这么一碗面？也不是不可能，可能你能吃一碗什么西红柿鸡蛋面。但是说你要想吃料这么足的，类似这猪肉粉儿，当然我们不讲这猪肉粉儿，北京人喜欢不喜欢吃啊？这个抛开，料这么足的这碗猪肉粉儿，那北京得多少钱？别说20，我觉得30、40都拿不下来。你比如说，北京有一个著名的小吃叫卤煮火烧，其实它就是一些猪大肠啊、猪肺啊什么，就是一些猪下水，然后做的一个卤汤，然后再加上这个专门制作一种火烧，这个火烧蘸这个汤吃，这一碗，我刚才查了一下，北京现在的价格，老门框什么这种，就是我觉得就是普通的小餐厅这种，这一碗大概要35到40人民币。同样，云吞面，这个云吞面在咱们这儿10块，对吧？9块到11块不等吧，咱就说。北京我们举一个馄饨猴，它的鲜肉馄饨味道还不错啊，大概是22人民币。像北京的这种小吃类呢，我觉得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是蛋白给的不足，就是它的碳水量不少，那一大碗面是不少，就跟在北京你可以看那个，这个兰州牛肉拉面，这一碗面真的能吃撑你，但牛肉可能就是几个小粒儿，或者你加钱也就是薄片，有那么3片4片到头了。所以我们说，如果我们想吃到同等品质的、有足够蛋白，比如咱就还说猪肉粉，有猪肉片儿，有猪肉丸儿，有这个汆的，相当于这个猪肉馅做的丸子，有猪肝，有猪肠。像我有时候是喜欢吃苦瓜汤，它里边还有苦瓜。我觉得在北京得50块钱人民币一碗，得相当于这儿的1倍价钱。那么第二呢，我就说连锁餐厅。连锁餐厅的话呢，我们不用讲那么多，这种鸡饭呀，这种各种各样的这种本地的连锁餐厅，我们就讲2个最全球的性质的，一个是这个星巴克，一个是麦当劳。我们就讲星巴克一杯 Grande 大杯拿铁，在这个吉隆坡大概也就是16令吉吧，16令吉26人民币。北京这一杯是33人民币，大概相当于是北京的75折。我们另外说麦当劳，麦当劳早餐一个就是叫麦满分吧，就是这个一个小汉堡，我这不是很大，这么一个小汉堡，猪柳蛋汉堡，配上一杯咖啡，或者可以加个薯饼或什么，在吉隆坡应该是10令吉左右，10令吉就是16、17人民币吧。在北京，刚才我查了这个数据，是33块人民币，1倍价格。3呢，我们就讲这些高级餐厅了。因为高级餐厅甭管是粤菜呀、西餐呀，是吧？我保守说，算下来，如果你去复制一个同等的，比如说
这个港城系列餐厅、喜悦系列的餐厅，这个你拿到北京就基本上就是丽苑水准的餐厅，大概相当于北京的5折。另外，你比如说是西餐，西餐我们都不讲什么特别牛的，你不管说是在香格里拉这种酒店里的，还是说我们就选一个，这里边有很多本地的非常有品质的这种独立餐厅，我经常去 Cheras 那边的安妮餐厅，这种餐厅真的，我们俩平时也就是吃不到，一般也就是140-150马币就足够了，2个人就是吃得非常好。这种东西如果复制在北京，那我觉得乘2可能都不够。同样呢，我们讲第4类就是这个日料、韩餐、阿拉伯餐、印度餐、马来餐。这个呢，就是北京呢，咱实话讲是有各种各样的这种网红餐厅。它之所以网红，就是一部分是宣传力度可以，另外一个它是这个价钱定位是非常会这个很动脑子的。它基本上定位就人均100到150之间，让你觉得有点小贵，但是还不是特别贵。但是如果你在这里边选择这种有异域风情的这种餐厅，那我觉得这个价格真的就非常贵了。我们讲如果西餐，你像比较知名的就是凯宾斯基里边的这个普拉纳的这个德国大肘子，还是这个罗马风情里边的披萨饼，还是说三里屯的这个波尔塔这个正宗的西班牙菜，那我觉得真的都贵的没边儿。特别是说，如果说是日料，像这个北京吃寿司，大家都知道去4叶呀或者什么，我觉得人均500人民币或者1000人民币都是很常见的。所以你就想，在吉隆坡可能吃这种餐厅，你是花100令吉，人均100令吉就吃得非常好，150令吉那你就是随便挑了。可在北京呢，大概你要2个人吃饭，一人至少300令吉以上。那我们就不举例说这些事儿，我们就说说真正的背后逻辑是什么。北京的餐厅啊，这个房租的成本高，我们都不用讲了。它的人员成本，就是厨师、服务员，实际成本是远高于这个吉隆坡的。大家实际的话可以去看看、问问就知道了。二一个呢，我觉得一个核心问题就是在吉隆坡外食的人数跟次数是非常多的，而在中国，在北京，它人数跟次数都非常少。我们讲说薄利多销，那你得多销它才能薄利呀。可是关键它销不了这么多，他想保持这个餐厅经营，实际上它只能是扩大它的利润，牺牲它的食材本身的品质。第三呢，就是外卖这件事儿，这个呢，对于很多人来说是方便便利，这我不否认啊。但是说外卖平台提取这个佣金，实际上是非常高的。因为刚才我用 ChatGPT 查了一下，比如说美团，它对外官方说是佣金是6%到8%，但是所有的这种运送成本都是由商家来承担，实际的这商家支付的大概要在20%到25%的佣金。那你想想，餐厅它不去降低食材本身的价格，它能怎么样？所以说，在北京这个餐厅的食材呀，成本真的少得可怜。不聊这种不开心的事儿，所以我还是觉得
踏踏实实享受大马美食，享受吉隆坡美食才是正道。去享受这种价格合理、老板良心、食物有品质的美食吧。非常感谢大家观看这支影片，同时呢，我也是非常享受这种跟大家沟通的这种过程。希望大家有不同见解，可以在评论区里边留言，我们共同探讨。OK，希望大家能够订阅、点赞、留言。那就这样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OK，拜拜。